这是一辆福特汽车公司生产的 T 型车，它被称为20世纪最有影响力的汽车。从诞生到停产，卖出了多达1500多万辆，给它的发明人亨利·福特带来了巨额的财富。但福特万万没有想到，这巨额的财富却给他惹来了一场官司。1916年11月3号，位于美国底特律的韦恩郡法院收到了一张诉状，提起诉讼的是福特汽车公司的股东约翰·道奇和赫拉斯·道奇俩兄弟。他们要状告的是福特汽车公司的老板亨利·福特。状告的理由是，当时福特汽车公司赚钱越来越多，可是老板福特却不肯拿出钱来给股东们分红。福特汽车公司是由亨利·福特和道奇兄弟等11个人在1903年创立的。1908年，福特汽车公司开始生产举世闻名的 T 型车。几年后，亨利·福特建成了世界上第一条汽车生产流水线，使汽车生产效率迅速提高，生产成本大大降低。T 型车的定价从最初的850美元。逐步下降，最低的时候降到了每辆260美元。低廉的价格刺激了普通美国人购买汽车的欲望。到1916年 ，T 型车一年就能卖出50多万辆，福特公司利润猛增，盈余达到5000万美元。在此之前，福特每年都会向股东发放巨额的特别红利，但是这一年福特却取消了特别分红，这让道奇兄弟非常恼火，他们一怒之下将福特告上了法庭。最终法院判决福特公司向所有股东支付1900万美元作为特别红利。当时亨利·福特个人拥有福特汽车公司58%的股份，按照这个判决，福特可以得到1100万美元，按理说他应该感到高兴，但是福特却非常的气愤。流水线的成功让福特看到了大规模生产的前景，他想用这些钱建立一个巨大的综合性汽车工厂，制造质量更好、价格更低廉的汽车。但股东们却只顾眼前利益，这阻碍了福特开创汽车时代的梦想。这场官司让福特深深地意识到，分散的股权已经成为他实现大工厂设想的最大障碍。只有实现对公司的完全控股，才能彻底地消除这个障碍。1919年3月5号，洛杉矶的《检察者报》突然发表了一篇新闻，声称福特要成立一个自己完全控股的新企业，生产比 T 型车还要便宜的高品质汽车，并且将在全世界建立分厂。洛杉矶时报也评论说，亨利·福特已经准备放弃过去，拥抱未来。更有传言说，通用汽车打算用1.87亿美元的价格买下亨利·福特的股份。这些报道和传言让美国舆论一片哗然，因为当时的福特已经是汽车行业的掌舵者。如果他离开，福特汽车公司将前途渺茫。但当人们拿着这些传言向福特求证时，福特却一言不发。听到这样的传言，福特汽车的股东们慌了神，他们争相抛售福特汽车的股份。但福特却在暗地里偷偷地收购他们抛售出的所有股份。直到1919年7月，真相露出水面。一直不动声色的福特公开宣布，他已经买下了包括道奇兄弟在内的所有股东的股份，总价值超过1亿美元。福特家族成为了福特汽车
唯一的股东。完全掌握了公司控股权的福特，再也不用忍受股东们的指手画脚，终于能够大刀阔斧地实施自己的大工厂计划了。福特瞒天过海的这一招，终于把分散的股权彻底地收到了自己的手里。正像《汽车时代》杂志所说，股份收购铺平了通往新福特时代之路。大权在握后，福特把新工厂的地址定在了底特律的红河地区。从建立的第一天，福特就提出了红河工厂的目标，那就是让原材料从一头进入，汽车成品从另一头出来。从原料到零件，从零件到成品，红河汽车工厂构成了一部巨大而完整的生产机器。1925年，红河汽车工厂达到了整车全部资源的完全自给自足，福特的大工业设想终于得到了完美实现。以红河工厂为中心，底特律迅速崛起，成为美国的汽车之城。福特的大工厂构想不仅仅实现了他的汽车王国之梦，更成功地开创了一种高效率标准化的大规模产业发展模式，使汽车工业成为美国的一大支柱性产业。一个企业的股权是分散好还是集中好，一直是一个众说纷纭的话题。实际上，不管是分散还是集中，只有善用资本的人才能够让它发挥出巨大的威力，为一个企业、一个产业乃至一个国家带来财富和繁荣。